就是视频中这个在网吧唱歌的男人，他拥有天籁般的嗓音和独特魔性的表情，被网友称为被网吧耽误的灵魂歌手。光棍哭，光棍累，光棍晚上一个人睡，身边没有女人陪。我说光棍啊，晚上吃着冷饭，一个人流眼泪。看别人成双对，自己晚上盖两杯，没人给我暖被窝。我说光棍啊，我的那个心比干活还要累。这表情简直太到位了，唱出了单身狗的心声啊。不过单身狗有多渴望做新郎呢？再接着往下看。你是我的心，我是你的新郎。这演技确实很到位啊，旁边小姐姐的笑容也太治愈了。不过接下来这首歌被改编得差点忘记了原唱。啊啊啊，有谁能够体会现在人的压力，骨头不能不为，怎么努力都不对。啊啊啊啊，经济快速腾飞，物价越来越贵，面对困难来爱是我们无路可退。真是大实话呀，真心伤不起啊。都说男人再穷也别让媳妇去打工，来看看他说的是否在理。男人你再穷啊，别让媳妇去打工啊，电话都打不通啊。他在外边见过世面啊，看杂志啥都不行啊，回来跟你把婚礼那么嗨那么嗨，到时你肠子都会行啊。确实有道理啊，有网友说隔壁大哥非常赞同你的说法，那你认同吗？接下来他唱的这首歌让小姐姐都沦陷了。爱着你爱着你，就这样爱着你，全部化作相思的雨。在爱的世界里，你就是我的唯一，一生一世把你珍惜。这首歌让旁边小姐姐都眉目含情啊，那有多少人都是来看旁边的小姐姐的呢？但他有时也很自恋，比如这首改编的歌曲，听到让人想揍他一顿。如果长得好看要交税，那我必须要交十倍。像我这样好看的人那已经找不出第二位。乖乖的笑容我浓浓的美，嫦娥她也想把我追。为了躲她我下到凡间，那其实我是天上的阳间。哎呦我的妈！旁边小姐姐估计见过不要脸的，但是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呀。不过网友说她笑着没有哭灵好看，所以接下来这首歌的原唱肯定万万没想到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哎呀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，在你面前撒还有喵喵喵喵喵喵喵，呀呀呀呀呀呀呀！人家唱歌都是要钱，而他唱歌却是要命啊！听说结婚后的男人都是这样的，那你是吗？歌已不再是当年的歌，每月的工资交给老婆，我不能 K 歌。就把眼没去过曾经的雄鹰却偏偏洗过。哎呦我的妈！确实男人太难了呀，不过男人痛了累了是为了一份责任和担当。那下面这首歌又说出多少男人的心声呢？男人一生有太多挣扎，不过
机会才算长大。多年后陪在身边的人，是不是当年的那个他？唱歌的用了心，听歌的动了情，真是心灵奇境啊。那这位小伙的歌曲打动您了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也感谢你的点赞和转发，下期更精彩。